因为古董商，你要是正常追击可能还好一点，你要是不追他，他到时候过来 OB 你就会有点头大，你没有办法近身了。对，到时候你过来一次，我就给你打一次机关枪，甚至你藤蔓就算缠住了又能怎样？我半路我给你打下来了。是你可能还是得去补一个距离，因为古董商如果先给你机关消，然后你那边被拉开距离，他对于这个咒术可能会更加的担心。看一下去选择中场的气象，然后1板1窗的一个古董商，红毯的飞行家以及3连的守墓人。杂货商是选在了小门角落，没错，上来是看选择是追小门地窖的人，还是说是直接进大房干扰。想去找一下猫猫，猫猫这个点位是直接可以拉远距离的，拉到一个红毯。那这样就不太好追了，还选择继续追吗？主要你前期的这个拉点其实已经是拉开了一个比较多的身位。对。还是想要找一下古董商的机会。是，而且猫猫这边的话，其实也是防你的反绕了，所以你并没有说拉近特别近的身位。这里的话还能卡一个长窗，还能再吸一下能量，要不要把这个墙直接给它吸过去呢？没有选择吸，这里选择先交一个藤蔓，躲在一个墙后。但是过来的话，其实猫猫感觉走位上面是比较细节的。是的，但这里的话有点难控制到对方啊！你这个藤蔓缠不住，能缠吗？哎，缠住了。是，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拿到第1刀。猫猫这边反应过来了，但是刚刚这个地形的话实在是不太好躲。对。对方先开门。主要这个点的话，它确实2个窗1个板，你可能不开门的话没有那么好追。没错。那梦幻小迷这边的话，只是一个带移形的，他这个移形其实不太好拿到这一刀。再吸。只能靠一下这个碎石，先交互躲不掉。但前面的话，那个是已经掉了。不过这里博弈是没博到。回头没有打算打这个机关枪啊！如果说是能打出来这个机关枪，密码机其实能撑到3台。是，而且感觉他其实把飞轮交了也行，因为你这个点如果交飞轮的话，能够继续交互啊。没错。那这样牵制的时间也差不多一个近3台，需要一个化险为夷。对。但就杂货商的人，其实压力会有点大的。他这个这边的话是直接交大喷过来了，没错，就不给到你外面的一个风险。能摊到双倒吗？摊不了，先摊一下古董商。是，那这样的话可以先去拉走，然后让飞行家在附近多起一台密码机。正常倒地，倒的一个红毯，到时候还需要有人过来再给个化险为夷，看能不能给他下来有一个牵制空间。但倒在这个位置也有点难牵制。然后这个点它其实下来之后没有什么牵制的机会。对。它可能比较舒服，就是在于你一会儿救人位过来救完之后，可能能够顺路把红毯这台补开，这台大遗产。然后如果你能坚持到的话，我可以反过来跟你扛。没错。但前提是你首先得先活下来。直接先出刀，把他刀打出来。想必救。哦，还想再试一试，手上的话有2个碎石，这里的话就是进行一波博弈，你敢不敢救？是。哎，碎石马上要好了，再一包，哎呦，没救到。这就是我说的，杂货商这波救人的话，你压力会比较大。是。一个风直接吹走，那只能往后边挂了。是，但这样的话密码机会有点不太够了。对。因为你本来这个圈开出来，然后顺路补了这台，你到时候应该是差1个半台需要去补。但你如果说没救下来的话，你可能整体的一个节奏运营就不太好了。没错。主要2个碎石这么一崩，直接崩到了一个半状态，你这哪怕是个守门人，你救人快也没有办法。是的，气象过来的话，其实他也是没有携带一个化险为夷的。这里再进行一个博弈，再缠。他俩是能打到一个震慑。看神坠这边能不能再拖一会儿吧。没错。拖不到。这个机子也是变相的直接守住了呀。然后你脸上这台一直没有办法开，那我直接手上有人就切失常了。外面的状态这么惨。94的密码机直接踹到了一个44，那这一局求生者是很难运营了。目的只能再起一台新，那你起台新飞行家这边没有带回光返照，他没有办法进行救援啊。是。而且你现在挂完之后，其实你外面2个半状态，但是机子又不太够的情况之下，你就算新起一台，其实也很难够。没错。现在就只能看一下能不能把这台多的遗产修开，但是梦幻小迷这边又去管了。对，接下来的话其实是真的不太好进行一个气象的救援，但是你在外边起一台密码机，你这个飞行家也不好撑得住啊。只要你密码机在晃动的时候，我就直接一直追就行。
但不敢追得太远。梦幻小咪怕自己追到小木屋的时候，墓地直接能过来救人。那影响不太大，其实他只要把逃离这个位置架住就行。对，而且你飞行家也是知道你大喷在第一波救援的时候已经是交过了嘛。没带回光返照，他是肯定不敢进行救援的。而且他的悬停已经交过了，在第一次救人的时候。对，就是因为你的那个悬停交过了，所以现在都没有办法贴近椅子面前。你给到梦幻小咪这个威胁他就不大。然后现在手上有2个终结之托。新起的那台的话，进度现在是70多。那一会儿看一下2个人能不能去打一波拉扯。但这里直接开门过来，他也是大概知道逃离卡的一个位置。没错。对，再直接去找。墓地的密码机就算亮了之后，他还得去补一下大房。大房那边的话84。但这里前面走空地的话，感觉有点难了。看一下这个飞轮吧。因为有了2阶，他在吸这个能量的时候并没有减速，所以说能及时追上。而且还差。是的。密码机的话，其实你修红毯那台是少的嘛？对。比较多的那台是在教堂里面。他手中的这个铲其实剩余的量都不多了，很难走这个地窖。甚至说他现在挂完都可以再去踹一脚。没错。反正你的市场已经赚好了，看能不能走一个吧。先补吧。地窖的位置是在墓地外面，但很难走。只要这个耳鸣判断出来之后，你这个补能量持续时间并没有说是能坚持到飞行家这边淘汰的。而且还是摸了一个香水。对。感觉这个能走的机会就更少了。再找机会，提前把技能给逼出来。但这个铲子其实它是耐久拖不到，飞行家那边要挂飞的，直接打就行了。反正对于杂货商来讲，我可以一直等我的自己的碎石，我慢慢崩。这边藤蔓想要直接缠住，距离好像刚好够，但可惜没能缠到。我只要架住了就行，因为你手中人不可能带飞轮。再次碎石直接炸到。这的话选择直接开门。但没关系，这里一刀打完之后，哎，这里是不是有点太放心了呢？来得及吗？哦，及时牵起来。我觉得梦幻小迷这有点太大胆了。他觉得就是说是你这个椅子就算被淘汰，他还有一个4、5秒的时间，足够我出完一刀之后，我再把你牵起来。完成的条件有点多，首先得速抓，速抓完之后你救人至少得拿个双倒，或者是说你拿一个比较多的状态。没错。然后你后面还得去到节奏才行。而且还有一个墓地，红毯也不能去追击，小门也不能去，只能去大房找这个幸运儿。我这个点的话，你可能前期看一下要不要直接追木偶师吧。找木偶师的话，那就把这边是直接墓地出生，然后去往红毯，先把这个木偶赶走。红毯这边也没有刷密码机，只能去往了一个4号推墙。是的。拐过来有点想去换一下。3个人都在跑啊，古董商也在跟着跑，因为自己那边也没有密码机，他必须要把自己的密码机让给木偶。是的。不过这样子的话，你其实前期的密码机会稍微慢一些，而且一爆点之后，那边已经开始破译了。那这里好像是看错脚印了，他以为是个幸运儿吗？结果这边追的是一个古董商。这个就是你前期其实悬点拉的比较开的一个弊端。对。这里追了过来之后，发现是个古董商，也不得不追了呀。你都已经追到这里了，你再去找个幸运儿不一定能找得到。选择直接冲小门，想躲一下吗？不躲，想云门刚刚云过去。是，那碎石外加拿了一刀，而且飞轮还交了。这好亏啊！3个技能全交，移形直接跟上。哇，2个机关枪直接先连上再说。但这里不敢翻啊，也是翻了。他觉得他自己手上就是没有碎石。其实佩佩也在骗，也是给到比较快的一个击倒，而且比上一把还快。是的。但这把好消息是他们有个幸运儿，相当于是你可以再补半台机给他，就是2台半左右。对，密码机其实他们应该修的更多的，但是因为前面的一个跑路嘛，你像是一个木偶师从红毯逼到一个4号推墙，还有一个古董商为了给他让密码机，也只能跑到小木屋。是。幸运儿也在拉点，所以密码机就是本来一个够3台的情况下，现在只有一个2台。看一下这波难的救援吧。双倒都能接受，只要能救下来。是。比如说救不下来，哦，打到一个震慑，但起码是双倒了。是的。
算是在求生者的一个接受范围内，因为他们必须要救下来。你如果说是没救下来的话，这个局面可能就要奔着一个多抓去了。加上你大副的话，其实你摇表过来就是已经是打出来失了员的话，其实也是能够救下来的嘛。没错，这个倒是非常可以接受了。这求生者现在必须要拉开的，不能说是影响到大副，因为大副那边是倒在一个娃的旁边，摇滚完我到时候可以直接去补他的状态。这也就是为什么刚刚说的是能接受的一个范围内。是的，而且你这波是可以把救人位调满的，还是有点近啊。要不要去干扰一下呢？或者说佩佩能想到吗？那已经是摸起来了。他这个起来的速度，其实他已经是知道有人在摸。如果调满的话，大概率就是儿子在摸了。没错，但现在也不敢离开，因为城门人现在也已经过来。如果说是让他无偿救的话，自己的刚刚打出的那种优势就没了。是。那这波把救人位的状态调满了之后，其实整体也不会消耗密码机的进度，因为多了一个机械傀儡。能先手直接救了下来，木偶师这边也算是保证自己一个满状态走的。那已经算是救得非常不错了。对。因为其实不指望说你要压多满，或者是说要拖多久的时间，主要就是把化险为夷开出来。佩佩现在反正局面上能去争的一个多抓，因为他们现在带的一个天赋有2个人还是没有带火红返照的。就看下一个节奏能不能续得快一点了。下个节奏要是能续得快一点，这个局面还是能去争4的。但现在其实密码机就差一整台，大遗产那边慢慢补就行了。自己手上底牌也好了，只要能击倒一个，他现在随时可以底牌直接切10场，我再把密码机一踹，就跟我们看的那一局一样。是，但是问题是这把的密码机会比较多一点。对。运营的空间会更多，因为他们及时的把这个大副的状态给它调满了，并没有说外面留一堆残状态出来。是的，外边密码机90多的那一台直接补亮，还补了一把信号枪，过来想要找木偶，有点想回去找密码机了。没错，现在就拉扯嘛，3个人的话，2个人去负责外边密码机，1个人站在中场，就给你压力。想找难不太可能，这个怀表肯定是死活都不愿意交出来的。对，这3台机其实还是离得有点近的，是一个小门中场的2台。是的。但主要是他现在手上没人，求生者可以去慢慢跟你磨就行了，得去找到他们这个机会。看到2个人都在这里，只能先抓这个幸运儿，因为幸运儿现在的这个信号枪我们也看到也是拥有的嘛。但监管者他也只能去赌你这个手上的信号枪一定要逼出来，你不逼出来，这个到时候开门战他是一定能走一个的。能炸到吗？2次脆石好像能炸到，先交信号枪。一把枪。那现在中场的那台已经是有点多了，70的一个进度。没错。飞轮等一些技能全部都交。这里的话先拉到一个正3。大副这边密码机亮完之后，只能让大副来救了，或者说大副直接卡着，连救都不救了。果然不救了。主要你没有必要救嘛，因为你要去争4抓，但求生者那边不需要我跑一个就行。我现在甚至我2边分开，我1个人去走大门，1个人走小门。我小门这边的话只给的给到开门压力就行。是的。哎，过来看了一眼，不过第一时间是没有发现过来大门的人。那边的话其实也不会救的，因为你要想，他们这把是跑一个局。但他如果要回到木屋的话，那边的玩偶好像还能卡到耳鸣啊。哎，好像能平，因为大副这边的还有个怀表。对，现在过去的话有点来不太及。是。城门人这边几次变身给到自己的一些移速加成，直接冲往小门，那只有完成了一个平局。第一局是直接打成了一个7比2的积分。是的，也是属于一个比较大的小分差了。对。那斗武这边的话，率先拿回对。那拿出来割据只能去抢，是要打一个终点的针对吗？终点你要面对的肯定就是一个变换，然后空军会选择在鬼屋。空军鬼屋园丁起点吧。是。别的好像也没有一个。或者说是双弹加化险为夷。然后直接抓园丁，确实也是比较常规一些。技能方面应该是没有多大变化吧，还是会带闪现吧。闪现感觉还行。如果说你怕面上来直接去找神坠，神坠这边是可以先围绕站台绕一圈，或者说是自己在板区直接等着，等到他后边的那个影子消失。是的，已经是把前面的2个板子都下过了。是佣兵过来想要帮忙点一下站台，再帮忙点了吧？好，应该是再帮忙点了。哎，好像佣兵并没有选择过来啊。这已经吃一刀，直接选择去坐车。是的，还是帮忙应该是点了。
演了这样坐车之后，哪怕就是个移形你也追不上，直接到了3站。佣兵的密码机是没有碰的，因为刚刚是帮忙点了一个站台灯。是，而且他的话其实也是防你过来能够直接拿到一刀，所以先去跟你绕一下桥。但这样子一个打法，其实整体的密码机会有点慢。是，因为你本来这个地图就偏大，一会儿还要破一个3连。没错。这里进行一波板区博弈，先原地套个盾，补上进入到板区。那这个板子必须要砸到才行，不砸到的话，你进入到下块板区还是会吃到的。是的，2下都没有抽到。神坠这边感觉博弈的一个思路还是比较稳定的，但是这里过来是直接拿到了一刀，那你可能后续的一个牵制空间就没多少了，因为它是有一个闪现了，直接闪现过来直接击倒。密码机的话，因为佣兵是点了站台，然后修的又比较慢，现在只有1台半。病患这边也没有带一个化险为夷，你救人方面不能让病患来救啊，只能让佣兵来救。我觉得这把可能得去想想办法，怎么打得保守一些了。要不救人还是得救。想让猫猫来吗？猫猫这边带了一把枪过来的。这个信号枪，如果说是交到园丁身上，他其实牵制并没有说是多大空间。是的，而且这个点的话，其实空军被拦了，有点救不了，所以是想要2个人过来。那密码机的话，其实只有涛涛的那台在动。等等，那这样密码机不就更慢了吗？你2个人过来，让佣兵在那里进行破译吗？让破译最慢的人在那里修。是的，还补了一个飞轮的距离，看这把这里交枪。那这样亏损最大化了。主要这个点怎么敢交枪的？对呀，你应该出来挪2步，你再交枪会更好吧？这个点有那么大的一个建筑物呢？我觉得可能还是紧张了吧。其实我觉得这个运营其实就有一点问题了，因为什么？因为你如果说是换佣兵过来救的话会更好。什么？就是你能省掉这个信号枪，还能让园丁把狮子机那边的椅子给拆掉。直接往狮子里最角落里去倒，你就算挂了这个椅子，我可以选择不救，因为他挂椅子淘汰时间最长。但你这样去打的话，佣兵被逼的也只能过来救。你空军道具也交了，病患刚刚也是跟着一起跑，密码机现在耽误了太多了。是的，佣兵现在赶紧袒护万跑吧，一定不能给个双倒了。再去找园丁。园丁的话，其实他整体牵制的一个位置已经是转不走了。猫猫这边是摸了一个遥控玩偶。那这样的话，其实整体的节奏会缓回来很多。哎，这一刀的话也没打到，可以再去绕一圈，完成击倒。3台密码机先淘汰第1个。但是涛涛的话，他是半状态之后起了一下终点的密码机。他现在不能出现，你出现的话，我可以照样抓佣兵啊。是。汪小明现在只需要手上有个节奏就行。还好空军这边有个遥控玩偶，弥补了这一波修机速度。有个玩偶之后，这个密码机到时候他可以甚至不用管了嘛，我让这个娃自己在那里进行破译，他还能甚至进行救援。不过他的遥控玩偶好像没有放出来，还没放。我觉得他是可以，他想破译到很多的时候再放，到时候把娃直接放在那里，他自己进行救援。但这里牵制的位置是不是离空军越来越近了？哎，传送直接找佣兵，想去找一下涛涛。那这个护腕不能省，全体用。他一定要牵制起来，哎，打的一个恐惧震慑。而且这个点的话，其实有点被绕到了。对。空军这边的话，可以把自己的娃娃直接放出来，让娃娃进行破译，传递过来。但是空军有点不太好过来，因为离得还是比较远了一些。这样的话，我觉得他可以先去把这个娃娃的密码机再修一点。密码机破译的太多了，他破译到60多才放的娃娃。不是，关键过不来，他不好过桥。对，主要他贴的不够早。你要能贴得够早一点的话，你是这个地方要起耳鸣了。还是就你如果说早点放娃娃的话，我觉得他可以过来。但这个点的话，你往起点走，其实已经是没有过山车了。现在遥控玩偶的话，还有个1/4的一电量，但还是不好救啊！密码机现在还不够。这个地方飞轮先躲，感觉有点危险啊，可能救不了。是救不了。因为你如果说想要去进板绕去拖一个极限淘汰进度条的话，是救不了的。都没有庄园老友的一个加速，怎么办呢？还是被架住。密码机那边才57，也试不了。这里在进行博弈，那边还在破译，已经破译到了70多，但是还是很难。是的，抓到个机会就可以直接先挂上椅子，然后再去找力爆。逃离现在没什么事情能干啊！你敢破译密码机就会接受传送，你不破译密码机的话，我就慢慢等。
你空军反正就是一个挂，淘汰时间很长的，近70秒啊。你在这1分多钟没有碰密码机，这乌鸦等一会儿就要出了。是的，这怎么办呢？先去排一下吧，反正这里还有个耳鸣。先把这个娃娃解决掉。他看到是个娃娃了，直接不管。对，直接过来去找另一个方向。对。但是空军那边的话，其实淘汰进度才一半。他留着传送，打一个手蚁。而且他手上的话，其实一个钩爪，感觉不太好跑。现在就看往里边排的深不深了，往里边排深一点的话，这个耳鸣就出了。哎，可能要出了，他看到了。但是没关系嘛，因为这个点的话，其实我觉得所有监管者都应该去那个点看一下。对。但是梦幻小迷好像不是那个所有监管者。刚刚那个点位出现耳鸣，那只能就是说是在角落了。是的，不过还好他还有很多可以去排点的时间，所以总是会排到的。要往这里找吗？其实这个位置还不太够啊，再往里边走一步，对。这样的话直接完成击倒，交出来钩子其实也没有用。是，除非说你提前去抬。对。因为这个点的话，他是想要去博弈一波梦幻小迷，没有说直接看到他是压了脚印的。是的。其实你就算交了钩子的话，你除非那个板区还能博弈砸到他才行。因为梦幻小迷他的那个回速时间，我刚刚看到好像要好了。那梦幻小迷这边的话，第2局上场又来了一个4抓上线。是的。因为这把是必须4抓，不4抓就没了。没错。你如果说这把4抓，其实第3局还有一个7比2的压力。哎。但至少也还有机会去争嘛。不过这把的话，其实选点非常的类似。对，这边起点的话，法罗的那边跟园丁之间的一个互换。那法罗有可能带的是双弹飞轮啊。上来也是直接去往起点找法罗，法罗直接坐车了。哦，应该他选的那个位置是偏右边，只能先坐车，这样的话能少个1秒的时间走路。板子也是直接盖。这里看一下这个短板博弈，应该也是会选择同样的吃刀上车吧？想出来行。不过两边有点不太一样，因为一边他是打掉了一个盾嘛，对，但还是一个满状态。那你现在如果是半状态坐车的话，其实容错相对来说就没有那么高了。没错，一样的帮忙关战灯，到了3站。那同样的，其实南那边也是得提前撤退。是的，两边的这个运营其实前期都是差不多的，一样的，就是看一下你的下一波。角色不一样。但这边的话是陈果人那边想要偷的，有人想要偷袭盖板，偷到了。这样偷到之后，法罗应该是直接跑到中间里边去了，加上了一个板弹。不过其实密码机也会再慢一点点。这个 CD 应该能缓出来吧？哦，能缓出来了！哇，直接一个闪现，闪现击倒。那你前期的话，因为陈某人是过来帮忙下了一个板，然后佣兵那边点站台，其实密码机也是只有1台左右。对，只有1台多。那这样甚至影响的也就更多了呀。而且你这波挂上之后，佩佩其实那边可以直接出去了。没错，因为他也是知道你现在是陈某人那边没撒手，但是南那边是撒手了，所以大概也是知道了2个人的一个方向。佣兵也是来救的。哎，这里是看到脚印了。哎，佣兵不会被拦吧？这里要打了一刀有回速啊！回头望这边距离的也就能直接交换了。但是这里的话，佣兵是有机会去摊到一个双倒的。没错，看一下有没有机会。哎，这里卡了一下佣兵啊！法罗下来的时候，这个身位直接卡了一下佣兵，导致这个第一时间并没有能拉开。是的，这里想要再去帮忙卡一下佩佩。但其实你白纸拖的一个时间，你很难拖出来化险为夷了。这里要直接倒了。再倒到一个鬼屋，想让到时候承载给到压力，让承载来帮忙。佣兵倒在那里，陈某人密码机补量之后还得补他的状态啊。而且脸上的话，因为还倒这个佣兵，而且你这把不像第一把，它是有一个机械丸，我可以去调状态了。是。你现在必须得有人过来压满救，不然的话脸上的佣兵就要被续节奏，而且桥上那台没法修。这密码机少的太多了，先给他往脸上牵一牵，让他第一时间没有办法自己起来。是的。至少保证这个绝处逢生是在自己脸上交的。空军得果断交枪，交枪看能不能保证自己的状态。不交吗？想飞轮躲一刀。那再补吧，后面再补。这样就是想让法罗能牵制起来了。对，而且他这样交枪其实有个好处，就是起码我救下来之后能够直接开到这把枪。对，而且我还能顺路把佣兵摸起来。没错。空军现在必须要把佣兵的状态拨好，然后让佣兵去破译密码机。是的，2个人赶紧去调状态吧。调完状态之后，空军自己去翻箱子。是的。
空军还是选择把自己补好了。这里实在是太缺。回的有点远了。是的，回速失误了，偷袭盖板没偷袭到。一个短板上面的博弈，这里有反弹，能来得及拉开吗？来不及。 不过其实也是拖到了佣兵跟空军那边把状态调满了，而且刚刚虽然说佣兵倒在脸上，但是空军过来救援的时候是顺路把佣兵的状态，把这个绝处逢生省下来了。我是觉得没必要把空军摸好，因为你只需要把这个佣兵摸好，让佣兵赶紧去破译密码机。你现在金子少的太多了，你空军自己去摸箱子其实更好，对吧？你摸箱子你不可能3个箱子全摸的是一些其他的道具吧？总会有一根是镇静剂。 那现在2个人都在去藏，摸到一个镇静剂。你看，这个时候你摸了一个针，那你刚刚那波摸的话算什么呢？现在佣兵也只能藏，第一时间不能站出来。这个点的话就是挺好排的。对，这里直接找到了佣兵，佣兵手上有2个护腕，也是不得不交，因为现在佩佩必须要赶紧去抓他。只要能击倒他，外边的节奏密码机也是依然不够，可以去争一波4抓。 而且他现在的话，其实可以先去把他的状态跟他的道具先逼一下。如果实在不行的话，其实可以选择去一手传送。没错，就他选择其实非常的多，因为密码机差的太多了。是的。这里一刀直接拿到。佣兵的话，其实本身的一个护腕也已经全部交完了。马机先挂上吧，挂上之后打一个拦截。50是3站底下这一台，是一开始病患修的。对。 那还能再去压一下这台密码机？没错，病患也不好救啊。而且佩佩的话，这波选择了一个挂远，因为他知道外面2个人其实修的一个位置都是非常远的密码机，没错，所以他是有一个很大的拦截空间。那你右边那台还在修，只能是左边这个人过来了。是的。那这里怎么救呢？就算交了钩，中间我只要打你1刀，然后传送回去手就行了。是的，他其实知道你刚刚是在鬼板附近亮的密码机，我觉得可以在这边再排一下，因为他有很多的时间去排。如果实在不行，你传送去补这个距离嘛。是，变换这里现在还不能吃刀，你如果吃刀的话，他就可以直接传送回去了，可以直接传了。不传，想回速，想直接把变换击倒，然后挂着之后再传送。因为他也是知道你其实承载过来的一个时间，对，非常远，半张地图。 那这样击倒之后，变换还得再起个20几秒。这时间，空军就算救下来，佣兵也是会被直接击倒在地的呀。是，而且佣兵那边已经是没有牵制的空间了。密码机根本现在没有人进行破译，所以说这个局面也是让佩佩直接打成一个4抓局了。那边病患是加了自喜，抓谁都行。 找空军，找佣兵，这里交了飞轮也没有用，因为裂板区太远了。其实我们上帝视角的话，是追空军会更赚一些，因为它有一个镇静剂。是的。打一个钩双刀，先把佣兵挂上，佣兵这样就可以直接先完成一个淘汰。是的。但现在的话，其实陈某人那边已经是把自己的绝处逢生给他交出来了。但这台密码机其实你修不了啊。 是的，差的太多了。你如果说差个10几20，是我拿命都给你抢了。但你现在差的是半台机，而且脸上还倒了2个人。你拿10条命过来抢都抢不开。现在就慢慢找，反正你空军起来，到时候可以利用传送再回来找你。而且他现在起来之后，再加上跑图的时间，你的传送是能先好的。我可以去外面大胆的去排。如果说你那边有人碰密码机，我再传送回来就好了。 现在空军最好就不要起了，然后病患呢，现在也是直接藏起来。病患现在绝处逢生已经是没了。这也是摸的一个香水。 2个队伍都是在半状态的时候摸了一个香水，对，然后满状态摸了根针。然后刚刚亏的那一点就是空军，我觉得真没必要去摸。你已经是缺了这么多的密码机，早点让佣兵去进行破译，早点去扛个压，我会觉得更好。啊，佩佩的话也是在这个回合还了一个4抓。是的，那这样双方互相就是能够有很高的一个成功率，你可能还是得去处理一下。对。 你没有说是喧嚣的那么强的追击能力啊，就是我可以先不管这个人，我先去追击你旁边务逼的。对，甚至说喧嚣都得花时间去处理前锋。没错。这个记录员，看一看他会这边是选择一个大门，然后小木是小说家，中场是入殓，然后底下那边是一个前锋，大防放给了一个飞行家，那飞行家应该就是带了一个化纤位移。入殓师就是在中场方面去看，直接去往小木屋，去往小木屋找这个小说家。 那中场让入殓得先跑开，
因为他要是凑得太近的话，我可以转头直接追你这个入殓了。是的。他是过来找一下南，但是问题是南他这把其实把自己的自保天赋，我觉得点的还是满满的。对的。这边板子也是提前放下，先记录一次。同样的板子直接盖了，给自己先一个板弹。入殓要不要过来蹭着看一眼呢？来得及吗？应该是不太敢看。进入到板区，直接换位，强行砸一波。那这样的话就有2次盖板了。监控者手里有2次记录，还有一个裁板。所以前面的话，如果说你要选择玩一个板区，其实并没有那么好玩。是的。这里感觉有拿到机会。哎呦，抽到了一刀。而且这个博弈是非常不错的。现在移形过去跟，感觉有机会啊。先来一个换位。不换没办法了。这边的一个板弹，先蹭一波，再进入到这里点位。前锋你过来帮忙了，其实。前锋不来帮忙吗？那这里平地可能就比较危险了，而且这个短板玩不了啊。对啊，这板子太危险了，能盖到吗？没盖到。看一下前锋的位置，目前还是离得比较远，因为当时他是选点在了靠大门的那一侧。没错。所以目前他牵制到了角落这个地方，前锋有点来不太及。那前锋就正常的给个化险为夷吧，然后入殓师过来，要不也帮忙看一眼？是这把的话，其实就是看你前锋的发挥了。但入殓师不过来配合吗？离得有点太远了。那太远了呀。他如果现在想要过来，他只是想换3板的那台。他现在过来实在太远了，从木屋过来角落。那你这个入殓师在这一局的作用可就体现不到了。可能到后面吧，因为他们这把是要争取跑一个，哎，拉个球想回头撞，但没撞晕啊！不是这个角度，那一直撞。说白了，他现在就一直撞，拿自己的命换难跑开。一直撞，这个球不能省了。现在转头换锤了，那就省。找前锋了。接下来就换飞行家来救。拿自己的命来换自己的队友吗？倒是也能接受吧，我觉得，因为其实对于一个记录员来说，他有点怕换挂跟扛刀的。没错。而且那边的话又开始及时调整了，那你这个调整过去，把这个小说家又保活了，满状态继续回来 ，OB 这个前锋也行。接下来最好就是沉默人救下来之后，看能不能帮他扛一下，扛一下最好。如果说是没能扛到，那么到时候就去跟小说家进行互补状态，互补完之后2个人再进行救援。对，那边的话还有半个球，是让他自己先牵制，然后现在去跟小说家补完状态之后，让小说家过来帮忙，2个人进行互保。对，这样是最好的。已经过来了，直接换位，换过来之后，让他第一时间并没有办法去钻这个移形门。但是小说家离得有点近了呀。而且小说家这一刀感觉是不需要给的呀，你小说家这一刀确实没必要给，不是有很多身位吗？前锋那边能自保，自己明明还那个移形门有108000里。那你这样反正2个人再次拉开也行。小说家其实慢慢去补这个密码机喽，因为反正现在对于苏打来说手上是没有人的，而且技能也还没好，那边也还能拖时间。可以接受吧。小说家其实现在还可以过来吸，继续过来帮了。对，因为自己身上现在有灵柩，就哪怕自己倒了，到时候有灵柩可以自己反，然后还能再有一个牵制空间。只不过到时候就要换入殓师过来帮他给他扛刀了。小说家呢？小说家在后面，有的。来了，但这里的位置你吸不出来啊。那转头直接换打小说家不就好了？选择去找前锋，我前锋那边还有1/4的球，所以这一波你还是有点击倒不了。可是小说家也是一个2挂了呀，让他自己反灵柩，其实节奏上也能接受啊。不过也还没击倒，所以这波其实互相配合，密码机拖了挺多的，现在差2个半台。苏打其实早就可以解决掉小说家了，刚刚小说家的时候并没有吸出来。而且你至少把这个灵柩逼掉也行嘛。这时候现在已经吸出来了，再换又强行保一波时间，这就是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呢？他这个主要一直陪跑的话，其实有点处理不掉。对你现在小说家在旁边了，直接打呀！对，打完之后就可以先挂，挂成之后逼他反。处理掉一个，没2个人一起追，怎么追？不挂吗？还要追？那这样怎么会给自己带来一个4抓局面呢？移形也要交在他身上，
但是并且还没有打到震对慑。本身交互会比较快一些，终于是把这个前锋击倒了。但是因为小说家那边身上也还有个灵柩，而且他现在也还是一个2挂，这样打的作用没有啊！你就算挂上了前锋，前锋是个2挂，小说家到时候起来之后，我把这个熟悉状态我再次进行换，我还能保护前锋啊！你到时候挂不挂这个小说家？小说家还有一个灵柩，这怎么办呢？你这个移形也用了，把自己的开门战这个空间也就大大缩小了。是，而且这把的话，其实他也可以去选择2个人去破1马基文，因为你单人很难破1。但你前锋没有带回光返照啊。那就硬等，救下来，帮忙扛刀，没扛到，没扛到。没扛到的话，其实是有一个去把这个前锋先淘汰了的说法。不管了，直接亮。然后一边贴一扇门，你刚刚的移形已经用过了，现在 CD 时间肯定没好，他们自己心里能算得出来。现在灵柩再一换，他们是选择了让南去点门，因为你的灵柩反正给在身上，倒了就自己反，对，直接盖，被博弈了一个砸头。是的，好无恙。然后白纸的话，其实趁机已经是溜到小门那边去了。现在2个人直接拉开，月亮门去贴一个，然后大门来贴一个，你这个监控者就很难去找这个节奏了。哇，这样硬换一波去拖你的时间，这里再击倒，终于是击倒了。他小说下有个灵柩啊，我直接一反，没办法呀，这在2楼的。白纸这边门马上都要开了，一人一边。其实那边大门也是要被偷开了。苏打这边怎么办呢？这边就算去抓这个白纸，小说家可就直接冲大门了。是，其实这把的分别现在就是在于一个平还是3，因为你追白纸的话，其实有个底牌在手，看一下那边应该还有一点机会。打了个恐惧震慑，再传送过去。那你传送过去之后，小说家我就可以先把这个书写出来啊。那你起码能够先去把这个门给他拦住，对，反正就拖嘛，就硬拖。白纸那边还有一个绝处逢生呢，到时候自己起来再走地窖也行，或者去找小门也行吗？可以。找小门的话，就得飞行家出来，看他们的一个战术安排吧。反正飞行家现在就是能干的事情挺多的。没错。地窖的话是在木屋，陈某人好像是过去帮忙看一下地窖的位置。过来想要去找一下陈某人，找不了他呀，他有悬停啊，悬停能直接飞出去。哎，但他其实把那个陈某人拦住之后，月亮门没人帮入殓师点。对，这个是比较舒服的一个点。这3秒你解决不了他呀。那有个大喷的话，其实怎么都没有说法，除非他真的给了个特别大的失误。是的，除非往回飞。现在看一下能不能把白纸留下来吧。再打出一刀。小说家现在其实可以一直往门口爬。是的，这飞行家现在不能离门太远，因为他现在跟刚刚不一样了，没那么舒服了。其实小说家可以一直往这边的大门爬，然后入殓师过去点那个月亮门啊。但他们好像想蹲这个地窖，没有考虑这一点，他不会因为管这个小说难，家。感觉还是在原地。主要是他没有一开始就爬，你如果一开始就爬的话，那就还行。他是先给自己遇到这边的一个90程度才开始爬的。对，不过苏打的话，其实他也是没有去找到这个入殓师的位置，而且他可能防着说你的小说家大概到哪个位置了。没错，你现在月亮门不能贴了呀，你月亮门现在贴的话，他就可以挂上之后我就传送过去啊。他现在知道了，对啊，看到脚印了。你这样贴晚了呀。白纸现在的话想要去找这个地窖，但是苏打这边我可以先看一下门口的位置。假如说我要看不到，我再去小木屋。是。好，没有，那我就去小木屋呗。看一下这2个走位的话，感觉是入殓师，感觉要先到了。哦，入殓师先到，那这样地窖门先开，就完成了一个平局。这局监管者确实想去争一下这个4，但是很可惜他争不到，是完全针对鹿头做的。你鹿头他怕的是什么？怕的就是帮忙扛钩。你这个小说家他最喜欢就是帮忙扛了呀。这个鹿头也不是不，好像应该就是一个化险为夷加飞轮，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天赋。他可能还是得多带一个化险为夷，因为这把你是要去争4跑，你得考虑这个开门战。是的，昆虫这个角色大概会去带一个单飞轮。回光返照是一定要去携带的，你不携带的话，太出现危险情况。进入到比赛画面，上来是先接近一下小木屋的点位，直接找的是猫猫吗？找小说家。小说家这边是直接藏起来了，有2名。不过这里应该是露身位了。对，
其实我是觉得猫猫那边刚刚可以不用太着急的往那个窗户那边靠，是，我觉得可以排更久的时间。现在的话反而有点过早的进入到牵制的这个节点了。没错。但小肉虾这个点位还是能牵制一下的。为什么说小肉虾克制它呢？我就可以直接把你的钩子强行断掉。是的。那逃离这边的话是摸了一个机械玩偶，还有个护腕。对，虫群现在可以过来帮忙，虫群直接开始来慌了。不过昆虫的辅助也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在于你辅助的时候没有办法去破译。对，虫群你挡一下啊！啊，虫群已经在帮，不能被反绕到，没关系。但这里的话是，哎，昆虫过来帮。是的，这边的书并没有吸的太多，飞轮抵用。哦呦，好不压盖板！这波的话确实是砸的非常好的一波。是的，在救到板区这边的书也就吸的差不多了。吸了有一个2/3了，虫群这边还在来帮，交了一钩，先打一刀。这里虫群最好就别帮了，可以修了，让前锋来就行了。但前锋现在也还在破译密码机，前锋还不来吗？来了，现在对，来了，他自己一个人牵制，现在有点累了，就是你现在木屋他没有办法吸出来这个书了。哎，这里交钩有点失误。不过问题不大，看一下涛涛这波的辅助，也直接撞啊！对，现在的话是要拿自己换，这一撞是正常的，因为他要再不撞的话，猫猫即将会倒地。对，倒而且地到时候他这个地方已经是有夹的架着了，所以这个地方是一定得撞了。是的，他要到时候保一个倒地的人，鹿头他是不怕的。对，所以说这波撞是很正常。他撞完之后，小肉虾现在的牵制能力他就有时间了。这里就在骗。是的，但是猫猫这边也是有防的。这钩子刚刚已经交过了呀。哎，哦，还是勾到了，差一点点把这个书吸出来。再吸出来的话，再能翻窗，就牵制到3台多的密码机了。密码机的话是3台，然后把涛涛的状态给它补满了。放到木屋后。是让前锋救吗？前锋是唯一的一个化险为夷啊。总觉得让前锋救，这化险为夷现在就用上有点省不下来。对。但如果说你不用的话，可能现在密码机也有点不太够。要不让新源来救，然后前锋撞。他现在先翻一下，看能不能翻出来吧。好像是能摸出来吧？不对，前锋现在已经过来了，那就是他想救，哎，没卡住，没卡住，还行。是，看一下这波救人的博弈。哇，小明现在有点想博弈到，哎，现在有点极限了，再不救的话要过半了，还在搏救到了，救下来了，非常极限的一波卡半。是，再打个1秒好像就过了。是。这把枪是摸出来了，但新源你现在还得再摸一个箱子，要不再摸个手电筒，外边密码机直接让昆虫修算了。这波的话想让前锋过来稍微给一下压力。对，哎，这边吃个夹也行吧。他如果不吃这个夹的话，其实前锋那边帮不了。一个加护撞，没能夹到，直接换位。但这里那涛涛可以过来帮忙。好，飞轮破一下夹子也可以。是的，然后再过来去帮忙卡板。是的，扛到这一钩。击倒。然后新源现在也可以过来了，带着枪，不来吗？还想接着破译？还在修，可能因为考虑到还差一些。这别让小说家2次上移吧，2次上移的，哎，踩到另外一个夹子。之前的黑心夹。再飞轮，飞轮反应很快。是，但小说家没有带回龙反照，但他得熬啊，至少得先拖这个密码机的进度。前锋现在的话马上要起来了，起来之后就要强行点这边的月亮门，一勾，这个书暂时还没吸出来，只是看一下这个板子，哎呦，没抽到，没抽到。但是小说家那边因为是没有回光返照的，对，所以这个密码机现在有点不太好。这钩子也失误了，对，钩子是墙，勾到墙了。不管了，直接亮吧。是的，新源那边已经在开始补充道具了，感觉他们还是想要做一些铺排，因为小说家那边有容错。如果不亮的话，那就前锋过来帮忙扛这个钩，不能让小说家倒地啊。摸了把枪，摸了个手电筒，再过来救吗？但是问题是你现在如果是这样子打的话，它有个问题。我觉得如果说我把人挂到角落去，对啊，你怎么跑出来呢？你得把这个点门的压力给到月亮门的这边，才有机会跑路吧？那他们跑的是大门。你这样打，到时候梦幻小迷直接倾城兴奋就行了。而且他现在是只把幸运儿放在这边。没错，哎，不开月亮门吗？开大门了。对，就是刚刚不知道为什么安排去开大门了，因为你靠近小说家是在角落这个地方，如果说跑大门有点够呛，他要死跑呀。
争四跑，虫群来，现在也虫群过来过来了，帮一下，虫群没了，直接开枪，不想给到你去压这个没有回光返照那就直接。亮，但是这个手电筒照慢了呀。直接换位，想强行砸板，如果是这样砸的话，砸了没有用啊，因为你开的是个大门，两个人现在要齐步跑到大门嘛。如果开的是个月亮门，现在月亮门估计都已经开的差不多了。是的，有个幽闭，不过会慢一点。先击倒幸运儿。当你把这个小说家保出去了之后，我幸运儿也还在那边呀。他可以移形现在他得跑到那个大门附近，然后幸运儿回头走地窖，可能才比较好争四。没错，现在都到不了。这里平地刀就直接击倒了，你前锋怎么办呢？你前锋敢撞吗？也不敢撞啊。我先放甲，你怎么撞呢？对，他大敢要是撞了，来了，拉一个长球，但是拐弯了。是的，他拉大门去了。那这样的话也能争一个3，因为幸运儿可以起来走角落的一个地窖。不过这把其实我觉得还是有打出来四跑面的。没错，是有一个4跑面的，但是问题在于他们不是很敢过来进行支援。幸运儿，你的作用不应该是体现在我就下来进行帮忙，你应该是让他这个小人家没有对，人家也一定会搬嘛。BO3你就亏一手跛脚羊。就看队伍当中是怎么取舍，是希望给对手增加一个班位上的威胁，就是我跛脚羊永远占你一个班位，你永远不敢放。对，还是说呢，我不吓唬你了，我第一局你不搬我的时候，我就直接拿出来，然后后面你搬我的绝活其他的。是的，主要也是跛脚这个角色弱了，但是比你们大部分还是要强的啊。对，来看一下，确实我们跛脚羊和喧嚣是经历了一些向下的调整的啊，但是在赛场上的上场率依然还是比较可观的。是的，求生者是一。来看一下追击目标放在哪边？想要先去找狗狗的教授啊。狗狗教授，那这个对于求生者来说其实是个坏消息，因为他如果被针对到开门战的话呢，这个回光返照是个事情，对啊，是个事情。所以来看看这波狗狗的牵制吧。当然，如果牵制的足够好的话，可能也不用考虑那么多，对吧？看一下这波鳞片到了，留意了。跟端过来，哎呀，落地为了求稳交个鳞片，但也可以，实际上是。没刀气不够的啊！对，第一波龙子顶掉，哇！最后还靠着极限的一个判定，极限的一个鳞片消失的时间。是的，直接翻。对兔子一鸣来讲，这样的话前期其实就有点难受了。首先是第一个龙子没拿到，同时还把幸运儿放在外围。对，不过打教授的话，就是预期还是3个龙子击倒啊，预期还是3个龙子击倒，因为你这个鳞片你要是没用出来的话，就是你自己失误嘛。对，对吧？而双11这个点位也是一个很经典的8字龙点位。对，这边要是说还能折掉这个龙子的话，才算是真正的求生者这边赚了。是，距离还差一点点。有飞轮，飞轮再交，可以，龙子消失了。还得等一个龙子，因为现在教授的话他还有被动没交。哦，现在交出来，对，打到自己的一个小鳞皮上。看一下有个后退，看这波后撤步怎么打。不着急，还是打黑龙。8字龙。哇。当然，其实跛脚羊的调整的话，也包括笼子的这个求生者跟钻速度的一个调整啊。所以现在确实在笼子里，好像求生者也把这个笼子有点当自己的家了。那种玩法。原来求生者总是会亏那么1到2个身位，但现在的话，因为这个时间调整说出来，对，又慢了0.2，又快了0.2秒。是，所以确实我们能看到一些对于跛脚羊的影响，但是机制没变的话，跛脚羊确实还是有地位的啊。对，这边已经贴到椅子旁边，不着急救，要再等一等。兔子一鸣这边其实节奏开局不太好，但是毕竟是湖景村嘛，这台密码机完全大家湖景村可以永远算少半台机。是，幸运儿看看他那个玩偶能不能造成一个密码机破的效果吧。看兔子一鸣这波手椅是想跟大副拼反应吗？看到变身瞬间直接打，直接打果然是这么想的。对，对自己的反应很自信啊，但是大副同样也是摸一下赶紧松手啊，避免被震慑到。这边鳞片是好的，可以攒一攒。因为到角落，这波交的话，下波就不好了，好不了，还得再救一波嘛。对，已经166的很好了。是，那第4、第5台其实也在起了啊。看一下大副这一波应该不选择让他来救援了吧？下一波的话，看看要不要幸运儿过来，还能帮一帮。对，幸运儿的一个幸运包裹还是没有拆开来的。对，看一下，拆出个怀表。大副那边是去找娃娃摸了一下吧？对，然后幸运儿的话就在船上。这把的话，理论上来讲密码机是够的。不过光凭借一个怀表的话，不好近身吧？来了，过来了。幸运儿到时候还要再来扛一刀。是的，想走远侧跳台也没问题，在湖里边趟着水过来了。这波被传回去了。是这个笼子的话，确实比较精妙，因为在水里是有减速的嘛。对，还能救下来还好，幸运儿是可以扛的，因为它是有回光返照的。摇表，
回头过来一段，可以拆，好险啊！主要现在拆不拆的这个身距也拉开了。看一下狗狗这一波要凭借自己的鳞片或者说飞轮去规避掉这个笼子了。是的，这是一个小单板，看你抬手不着急，过去，哎呦，片顶掉能够把笼子拆掉，反应快啊！想继续在小房子那边博弈啊，对，选择过来再拆这个笼子。但这个笼子身距挺近了，看一下这波抽刀博弈，哇，飞轮换位，漂亮，有点关到自己了。是的，那得绕回去，人家已经翻到木里面去了。然后你过来，我就把笼子给你拆掉。手里还剩最后一个笼子，密码继续破译，有没有人帮忙？没有。极限。这边要靠狗狗个人单人博弈了。哇，这刀没打到，好亏。这刀又上哪去了？也不是。两个人隔着笼子相望，等到这个笼子消掉，强一刀。这边就能拖到4人开门战了，但是还是那个问题，没有回光返照。但是直接可以亮了，感觉。狗狗赶紧走，然后密码直接点亮，大门直接给压力，再点了，超级大的压力。但是有幽闭恐惧，有一个65%的点门减速，非常夸张。要看一下这波博弈。哦，一拿刀没办法，那是人在脸上。其实没有幽闭的话，这个局也很难说真的争4人3炮。要在开门战的博小阳手里要撑过很长时间，还是太难了。确实很夸张了。先过去把大副的道具逼一逼，等大副交完道具变成白板之后，锁定他的位置。这局对于兔精灵来讲还是偏平。对，主要现在这个幽闭恐惧它是3人也有啊，3人小幽闭，4人大幽闭。对，一个笼子到脸上，第二个笼子要看一下，直接给开除，那愿力有点不太够了。738愿力的回复也是有下调的，想找一下娃娃，但是娃娃没摸到，分割开，对，不在笼子里面。跟钻过来，这一刀打哪儿去了？散了，这笼子真能等到你吗？等到了，差一点。哇，那最后还是有点小压力，一手气象，一手咒术师，要看他们2个角色的脸色去拿刀。对， 2个角色在改完之后，其实还不错，这还不错。而且自家队友保平，说实话，我拿个也是分不同的选手去使用，因为有些选手他就天生对控场型监管者就自适应，你懂吧？那这一块对，然后有的人就是玩追击型监管有天赋，玩玄霄咔咔隔着墙盲上2颗球，那确实没有人比你更强。对呀，这。好的，进入比赛画面，我们来看一下啊，真人9这边1、4人本体也是分开行动。对，先去给救人位狮子那边补一个寄宿，然后的话呢，收回来准备在小船方向去进行追击。我说给完下铲，然后跟着走，看一下第一喷是喷到了。狮子这边其实还是挺警觉的，对，61的一个侵蚀度，对，选择直接下铲，生怕自己被针对到。但是下铲的话，如果喷得准，他是可以喷出来的。看一下前面是没有队友给他下板，所以他只能自己冲出来。自己出来用了一个震颤，这边本体吼是躲过了。看一下这个隐身吼，盲吼吼到了，过来直接拿刀，非常快啊。对，34秒开第一刀，对于艾薇来讲，这个节奏还蛮快的。对，其实狮子心里有数，你知道吧？就是我这次过来，我不一定要去干扰啊，我可能真的是要自己成为被追的那个，所以他的震颤使用的非常及时，导致 CD 可以提前续出来。对啊，但真正有不着急啊，我知道你这第一个铲子可能之前消耗了一点点。对，他慢慢等在博弈啊，但是狮子的话，他求稳起见，肯定还是交新铲，交那个新铲。真人9本体是卡在一个位置啊，有点远，没有给到压力。对，卡在双板区。按照他1、4人还要再去找下一个人吗？找下一个人路途有点远，应该得找一下狮子吧，因为闪现已经好了，这时候不击倒的话节奏要亏了，而且这个铲子的时间也很长了。对，其实这个本体现在管不管都无所谓了。然后过去给激素，先本体喷一喷，没喷到，前面考虑闪现落地了，对，闪现落地刀拿走。对，狮子这个转点很明显就是我逼闪的。对吧？我知道这么转是肯定不能说多6的，但是闪现是一定能逼出来的。对，看一下密码机，现在才2台半，对于艾薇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节奏，比较好的局面了啊。但守墓人下来之后还有小半个铲子可以用，对，这是个问题。不过站住一台大遗产，就看这个遗产机的磊磊是要来救人吗？应该不是，是不是要派周末过来啊？那真9这边给椅子上的人上完寄宿，他的思路其实应该就是考虑打针对了。寄宿过来。看一下外围打这刀没问题，但是好救吗？传送过去，有个传回去的机会，好像不到。能救，因为毕竟没有2阶，我没有办法打断你去救。交道具过去救了。对，魔术师也有一个魔兽棒之后的加速啊，只能说是有点惊险，但是也有惊无险。是。然后还打到守墓人一个针对，对于真9来讲，这波手也还是比较赚的。那说实话，这局真9真的是平局起步的，对，真的是平局起步。你想，外围密码机现在几乎是差2整台，守墓人一个2挂，魔术师还要去找气象调状态。里边已经给暖雨，暖雨这边是寄宿不了，干扰不到。寄宿一下磊磊啊，磊磊真的是被赶来赶去，从角落赶到大门，又要寄宿他。看一下这波谁来救？马尾过来嘛，真9还是可以给一波尾部寄宿，这样的话人下来还是能吃到一个侵蚀度的压力。
然后这个手椅压力其实也挺大的，因为现在已经2阶了。刚还透视到马尾这边的一个位置，马尾遥远的被激速到，看看是不是周末要帮忙一下呀？魔术师可能也要过来。对，你看这边马尾的走位明显是往远处去了，而周末这边也没动，直接放弃守墓人了。那这样他这个铲子就带走了。对，密码机差的还挺多，2阶艾维接下来要全场给压力了。是的，现在其实 GW 求生者他非常难打。胡景春这张地图的话，确实给求生者的压力是非常大的，而且现在艾维到了2阶，本身他的追击能力要上一个阶次了。是的，而且现在的话，真九思路也很对，就是要去找磊磊，因为磊磊道具是最容易消耗型道具，对，最容易消耗，而且消耗最快的。磊磊这边感觉是想主动看满啊，省得被高侵蚀度拿刀，而且看有没有找机会能够交出自己的道具，但是道具被打断同时还把侵蚀度点满。是的。那现在的话，真九可以不着急，慢慢等第2波激素，然后现在伊斯人可以出去干扰一下。他可以就是大家都打一打状态嘛，对吧？打一打状态，然后找一下这个密码机，因为这个阵容调状态能力还是比较弱。是的，甚至外围如果说有人能够一直吃侵蚀度，我手里这个闪现也可以考虑给一给了。对，这边提前传送过去也能给自己省下一个2阶的侵蚀传送。对，看一下这边马尾的一个身位必须把控得很好，不能给这个闪现身位。不然的话，这里可以闪现出去之后再回头去找气象的。不过惹马尾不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啊，他这个道具是可以续的。所以看一下这边的时间差不多了，得去找气象了。气象的话，暖雨时间也差不多到了。闪过来开一刀，然后气象学家还想蹭自己的这个暖雨吗？这得管一下吧？对，得管一下，得管一下。你看他很想蹭这个暖雨。OK， 2阶落地。哎，看一下，躲掉了2个喷，都躲掉了，可以。磊磊这边的操作还是非常到位的，还是在侵蚀度里面。飞轮躲掉侵蚀度，哇，磊这波扛住了压力。还在逃偏范围里，没错，这个小短板玩了这么长时间，磊磊，你说人家怪不得有自信在原地站着啊，就是有这个飞轮的压力一直在。对，有这个飞轮压力，而且他自己是凭借一个视角的转移，连躲2波的这个一族本相。对，这样的话把外围2台密码机都拖出来了，哪怕你干扰一台，另一台也能修。对，磊磊这波真的是帮忙搬回了一个大节奏。是，现在 GW 手里是有2台的，所以他们节奏还不错。当然确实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就是了。求生者这边保平是比较稳的，现在看来2边都抓不到节奏。对，节奏这边不是给的很多，而且现在真人9他就等什么？等我闪现好了，我就不是平局。你要闪现好之前呢，你把门给开了，你就是平局。现在看一下手里有3层猿猴咒像的咒术师，要用单猴牵制还是能比较牵制得起来的。垫一下。其实这个身具，因为他可能不敢回头，这个身具其实不用交猴的。对，当然回头交猴更稳。对，比较稳妥。对，至少自己不倒。现在要保证的就是不出意外就好了。你看本体站到海景房这一台，然后伊斯人看住大门这一台，现在就是双方都不给机会，但真九现在手里闪现还差60秒，再等一等，手里这个闪现还能再拖。对，闪现好了，就可以去落地去追击了。对，而且现在另一边不敢摸的，另一边机子不敢摸的话，把这一台密码机旁边的人看一下逼走。如果没有耳鸣的话，就可以考虑直接2阶传送落地了。现在想要击倒人的话呢，还是从磊磊这边下手啊，因为他现在道具已经没了。他就只能在这边一直来回来去的走直线。对，所以真九可以考虑本体压下马尾，把它压离密码机，然后再考虑2阶2阶落地。对，留充足的时间去找这个磊磊。但是现在他也观察到了大船已经在修了啊，3台密码机都在修。如果这时候不找节奏的话，可能求生者这边要先去把密码机点亮。那看这样的一个动作，就是要再干扰一下了，考虑这个闪现要怎么交，压一下这边磊磊身位了。是的，但是他现在很明显已经管不了船上那台了啊，所以给他时间也不多。看一下哇！你看磊磊这一波消侵蚀度真的非常秀啊！磊磊真的是很有经验，在消侵蚀度这喷就是给你喷的，对，给你喷，然后咱隔着一个板，你过来呀，是吧？磊磊真的比较有经验，而且现在密码机的话也是新密码机也在追赶，就要考虑这个闪现要不要交，最好是别交。打断一下，传过来，这边直接交闪。交了1层喉，那其实对于咒师来说亏损不是很多。对，要3层喉的话那就完了。但问题是倒地下室，而且下一波满状态魔术师是没有回光返照的。确实这是一个伏笔。再加上磊磊半状态也没道具，下一波很难撑过一个2阶，所以现在压力还是给到 GW 的身上。是，看一下到时候磊磊用高低差怎么样去规避这个逃骗吧。看现在外围的话还可以拦一下周末，不过底下的话他是没有办法给激素的，所以给到一刀之后，就只能硬跟了。看一下这大船密码机没怎么修，还没压好。对，没压好，他80多，你看他也不太敢修，然后修完之后得交大猴，然后2个人一起冲出去。对，不然的话这个没有回光返照的魔术师会被留在里面。垫一下，然后趁这个时间赶紧拆刀片，能不能打断？打断，然后再传，可以传过来。
故技重施。那磊磊倒地，现在的话3名守者全部半状态，节奏掌握在真人9手里。对，挂上之后，海景房那边还有一个逃骗，但是应该要被按到了，马上，所以赶紧把伊斯人往那边去派。但是摁到没关系，因为场上3名守者位置都是通透的。现在看看怎么样去磨求者开门战之前的一个状态了。还是给周末那边一点压力啊，激死到他，让他不太敢修的那么嚣张。因为刚才的话已经把这个猴交了，所以说咒术师现在过来给到的压力也是可以不着急，可以传啊，打断之后传中，魔术师这边也要倒地，对，再挂船上的传送点能传吗？好像有 CD 传不了。不用那么着急传，可以把这个人挂到地下室，然后再打拉扯。现在求者唯一的方法就是只能卡那个高低差卡到片了。我觉得他只能把大船直接亮了。对，但是大船就别想着看那台密码机，其实还差10%。对，把大船直接亮了。挂上是有时间差，看一下真人9能不能赶得到。14人还在往前飘，最后5%应该是来不及，来不及了。对，可以考虑直接亮，直接亮了。对，亮了的话还能走一个，不亮的话你要再过来救一波，那就一个都走不了了。这把走一个也很难，因为脸上的人已经是没有猿猴咒像了。对，他就本体压住马尾，你别去救人，我也不着急追你。对真人9来讲还是一个偏向4抓的对局，因为手里闪现最后30秒骗一下，看能不能把飞轮骗掉，但其实咒术飞轮还差最后几秒。是的，看到磊的一个位置，不着急，本体给咒术压力，然后另一边压磊磊就好了。是的，因为闪现总归是快好的，另一边磊磊也不敢点。对，你看14人这边看到磊磊的话呢，他不敢点，但是这边的话呢又不得不点，因为面临着咒术师这边有一个闪现马上好了的压力。不着急，确认这边马尾身位很远，救不到这个魔术师，可以考虑直接传送了。传过去，然后手里有个传送，留到另外一侧。对，现在马尾也不敢点，手里传送手里闪现是好的。对，闪现。看这个闪，不要着急，不能抠。命中可以没问题，那磊磊可以不挂。是的，因为磊之前是挂过的。可以先牵起来，不着急。那边可以先寄速，对，寄速到，然后管一下要挂也行，那这样的话就赌另一边门不够了。对，赌门不够，然后直接传过去。但是这边的话是没有一个二阶的，对，没有侵蚀传送，所以这边的侵蚀度卡在59，有一个飞轮，对于咒术师来讲是有机会往大门地窖冲。对，因为挽留还有46秒，现在的话也没有闪现，算是一个艾维比较真空期的一个状态，但是要躲。其实真人9的话，他应该是不太确定地窖的位置吧，要不然再架在窗口中了。现在马尾的位置很尴尬，他只能不回头，没办法，只能躲。看一下这个飞轮躲一掉的成人法，侵蚀度拉满，回头再击倒了。那真人9这边的话是直接还一个4抓。第一局的话呢 ，ACT 这边7比2。然后园丁倒还好，但是气象也得回头吧。对，这两个角色要回头都是能够给到自己的一个艺术本相命中的一个机会，再加上本身逃脱大师也是打阵地战的，艾维也是打阵地战的，对，两个角色也还不错，相克算是相生相克吧，其实。对，相生相克的感觉，很关键节点。对，非常关键。第一刀其实，节奏还是差很多的啊。对，拿不到就算了，也不给存在感呀。对，而且对于逃脱，好的，进入比赛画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局兔子一鸣的艾维啊，14人的话先往大房方向去靠，本体呢往木屋方向走啊，木屋那边是站着小夜明，大房这边的话呢，密码机是刷在了大房外，是新燕的古董商。对，主要还是要对新燕这边去考虑一下压迫，压迫一下，但是上来追古董商肯定是不明智的选择啊。对，古董商前期道具非常多的话，要追哪怕是艾维也会有点压力。对的，然后小夜明这边的话呢，也是牵制位起家嘛，看看他的这个。牵制艾维的一个功底如何啊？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一组本相先喷一下的机会。他想把小夜明架到一个不好出来的死亡点，加进去，但是这边是直接交了一个层云出来喷一下。对，那前面应该是有刀了，要有达到了，而且身上70多的一个非常高的侵蚀度。这波层云，他应该是对兔子一鸣他本体的位置预判出错了，对，他觉得本体已经往200米方向靠走了，对，所以他才出来的。是的，但结果在外面被截胡了。这样的话就有点难受了啊！先看看会不会身距拉近，直接隐身吼击倒。就算隐身吼击倒不了的话，哇，这个风好远啊！这枪风，这是飓风啊！这对呀。然后你甚至看这边气象的一个侵蚀度掉到一个比较安全的范围了，还真是59，确实是比较安全的一个范围啊。要等下波寄速了，看一下兔子一鸣这波，要把一次收回来，硬交闪也 OK， 反正寄速下来之后，我这个闪现。如果省不下来也没关系，只要把人击倒就好了。兔子一鸣这边肯定是想着把这个闪现省下来。没事，14人还有喷，看一下这喷，嘿，没躲掉，还可以，那这样还行。但是密码把闪现省了，3台了，把闪现省了，追了3台，把闪现省了，还好吧？还好，毕竟是艾维嘛，他的追节奏不会说起得特别快啊。然后挂到角落，逃脱大师可以用逃脱术把人移到离中场比较近的一个椅子上，看看他要不要逃脱一下。对，可以用逃脱术移一下，我觉得移了。
看一下移到哪里，应该是考虑移到2板里面去。对，对，就其实不远，对但是也有用。对，够了，够了，不要至少有一个身距。是的，你其实也是帮救人位省时间嘛。那救人位是谁呢？不就是自己吗？对啊，然后帮我省看中场密码机还能再摊一摊，对，看到了94，到时候救完人再回去一摸，哎，一摸就开了。对，哇，再来一个非常有迷惑性的烟啊！是，不过不着急，它有好处，它有双视角。哇，直接救下来，哇，第一刀不会吃命中双城误导。不过好在这边是14人补上一口喷，然后拿到了一刀。然后因为气象刚首先是在陶片里面，其次是他也是给到了1喷的一个侵蚀度，所以身上还是比较危险的。这边其实也不是打算继续溜了，对，落地应该就是要倒地，倒一个离密码机远一点的地方了。哦，这边是拿到了一个风，但是没有吹啊。不着急，看一下这喷到 OK 击倒也没问题。其实小明这一局的任务，就这一波的任务，就是我如果说能溜，如果说凭借我的操作能躲掉你的本体吼，我就躲了；要是没躲掉的话呢，我也就带走遗产了。对，至少倒到修得起了。然后来看一下这把密码机，其实理论上来讲是够的，哪怕说这边头头大师会有一个修机 debuff， 但是来得及。他又要把这个椅子稍微挪一下啊，往集装箱这边挪了。对。不过头头大师的话，是不是开门战留一个操作是会好一点？看看他们这边怎么处理啊，因为他们觉得这局是有机会打4人开门战吗？对的，因为园丁手里也是有化险为夷，对，而且手里还有香水，全员回光返照嘛。对，到时候园丁是可以考虑来帮忙扛一刀的。反正园丁他可以虚盾救嘛，就他基本上不会被守下来的。对，化险为夷是能够稳定套出来，就看这个密码机时间来不来得及了。一个直接交层云，最后的一个3级层云飞上去，然后到高低差这个地方，没准还能躲个2阶。看一下这个2阶要怎么交，2阶。先打断，那应该是有了。给到一刀，就看这个翻过去，化险为夷的时间能不能来得及。过去还有时间，感觉不太来得及啊，应该能先亮了。798还不先吗？哎，够了，完了。不止一名有点不专心了，这一波啊，这个好想去控14人，赶紧往外走2步啊。对，那现在14人也卡在上面，本体1层都在这个位置。这14人闪现海空路完了。现在首先是小夜明不好处理，其次是14人离2个门都比较远，这局应该就应该是走的考虑留一个了，先留一个了，略远啊。对，先留一个了。主要是这个闪现有点着急，视角一直在看外面，导致回头这个闪现没放好。我说实话，要是我的话啊，我都知道密码机快够了，我都不动14人了，我赶紧跑过去。对，看看本体有极限，我能捡到这个人，我真是我感谢我自己是吧？对，牵起来还能保平，因为这个人挂外面的话，14还能走一圈出去，玩小门。哎呦，小一鸣还给躲了这个14人后，还好这里没地窖，这么说，还好这里没地窖。底牌切一下啊，也人已经走光了。那这样的话也是 ACT 拿到一个3跑。我觉得 ACT 的战略是成功的啊，他杂货商来了，还是让我们看点新鲜的啊，看点新鲜。我觉得杂货商其实真的很好看，主要也是看他的自然法则。首先是自然就交易能不能命中啊，自然交易能不能命中，然后有一个碎石买卖的一个秒。后呢，我一炸一刀，对吧？而且的话呢，我的3个小技能相当于是分开堵 CD 的。对，我虽然不能做到2炸秒你，但是我可以控炸刀。是，而且下一波你在走位的时候，你要进交互。好的，进入比赛画面啊，我们先吸一个藤蔓，然后看到了上2楼的磊磊的飞行家这一局是没有回光返照的啊。对，是可以考虑压下看一下这边针灸，还是要往大房走。但是大房的话，马尾他是进行一波绕后啊，一波反绕。对于但是针灸来讲也好，也可以。其实这个角色跟守夜人差不多，开了一个门，绕了个近路，到脸上了，脸上有一个自然交易的机会，看一下。躲开了，交了一个大喷，躲开。但是其实你是往我的这个方向去躲的，对不对？所以其实身躯拉得不开，而且我手里有2个碎石买卖，这个门省的路倒不是很多，感觉不如留给窗户这边。对，但主要还是去卡这边一个狩猎本能，可以少绕一圈。好，那前面看一下这个，看一下这个落地，被躲开了，其实也不是躲，主要是放早了，没命中。磊磊这边再交一个喷气背包，这边交易行跟上了，看一下，还有碎石买卖，碎石炸一下，在脸上直接再开个门，开门变短板，然后直接骗你，实际上我直接绕路。再乍看这个抽刀很快，这也怪飞行家，飞行家太慢了，他有下板雷弱，然后再加上杂货商，他出刀很快，出刀极快，对，这一来一回就导致这个抽刀命中，对。这个你慢我快是吧？对，而且杂货商释放碎石买卖，它之后是基本上是没有后摇的。是，这个手感还非常不错。你会发现真9它的技能组合是非常的熟练，对吧？今天就是这一段时间，我们看了很多监管者玩家他们的这个杂货商，就他们的这个技能的交换，因为我们杂货商技能可以说是非常多了吧，对吧？他们这个组合搭配是非常熟练的。对，看一下在椅子面前吸一个自然交易吗？我觉得可以吸。那应该是要给碎石买卖，看一下炸没炸到，不着急再吸。
再补个藤蔓，哦，再控，再拖，哦，控制震慑。哇，你看他这个手椅啊，我先吸一个控，然后我再用吸的这个控赠送的我的藤蔓再控，对，很有条理，控，很有想法，我觉得。那我觉得他应该是带巨镜狂了，这个淘汰速度应该是带巨镜狂了。应该是。另一边再吸个藤蔓，可以把人线下打气球刀。另一边看一下这把枪怎么交。你看这把枪是有枪的，电出来吗？电出来了，放了。然后藤蔓消掉。看一下要扛要把这个藤蔓扛到。看一下来得及吗？应该来不及。那这样的话，这刀拿不到，自动取消，不着急，再等。但是他其实目标不是说特别的高嘛。对，现在其实对于穷人来讲，已经到一个岌岌可危的境地了。哎，这个碎石的话是2个人都躲开了。倒是不着急，还有一波自然交易，看这波交易过来。哇，这个 S 弯绕的，给刀。我说实话，这科目2得是满分吧？对。马尾哪怕摸出了一个手电筒，但这个已经来得太晚了。他如果刚有手电筒，是能够把这个自然交易照断的。没错。确实有些时候吧，就时机不对。对，而且现在还开了2阶真9，现在首先是他去给地上的一个交易的过程中是不会有减速了。对，其次是他这个充能更快。对。这个其实我觉得杂货商的这个技能名字还是很有意思的，是吧？最后就是一个1本万利了，对啊，就感觉他是做生意的那种，赚麻了，真的赚麻了。从小本买卖做到连锁商超，对。然后这个位置还架住，直接开个门，2个板区直接变废。哇，又是一个双开门，前面直接交球，但是没事，我有藤蔓。对，这刀还上来，哎，有点小短啊，没事，落地先躲，同时给身位压力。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可以找椅子去吸一下重金之托，对，刚拿到可以，重金都可以加强刀气嘛，然后还能加速，对，守夜人羡慕哭了。确实，其实昨天对比的时候在想，2个全能型监管者，这个最近拉开的差距会比较大一些。对，过来直接秒，秒到。真9这个深度很高，这一波击倒基本上就奠定了他这局是平起节奏。确实，甚至说还有往3抓偏的一个倾向。可能要往4抓偏了，看这意思是。3抓有点止不住了，但现在还没有一个特殊节点。先看这波手椅，大副应该是能够稳救的。这波刀比较稳救就好了，别再被打震慑了吧。对，因为大副幻影梅还没用嘛。对，看一下。哦，还在骗，还在骗，有点极限。再吸波藤蔓，还想打哇，没救下来。等待，主要是大副。他虽然说有失了源，但摸了椅子又松开了。他是摸了椅子之后，然后再被自然交易生成的地上的藤蔓咬到，然后这个时候就救不了了。这个不只是全能型监管啊，手椅这一局更胜一筹啊。对。好，再来一个刀气加强。哇，这个刀太长了吧！还是那句话，手艺人羡慕哭了。确实，这个羡慕的人也不止他一个。对，很多角色都羡慕。这个角色真的很全能。拿出来的话，首先是保平这个角色不会有很大的压力。这边看一下藤蔓的位置，不要被缠住。刚好卡住了，你要过板就一定会被咬到。是的，这个就相当于把路封死了。对，这局2波节奏大副没救下来，那真的就偏向4抓局了。对，确实没什么办法。当然，第1波6的时间也不是说特别够，中规中矩。然后大副没救下来，然后补救之后的话也没有活很久，而且大副的话第2波也没救下来。对，这个化险为夷到现在都没有2块表都交完了，化险为夷没有用出来。这2个关键节点给真就把握到了之后，求者这边其实就很难打了。真就真的是继续在成长和蜕变啊。这波先交一个藤蔓，对，赶一下路，再等等手里的充能。然后加强刀气，哎呦，这个有点还好，提前交勾了。是的，如果说是晚一点，可能就这刀有了。不过没关系，有加速过来还是办法。刀。对，改变地形的能力是吧？这个是一个强势监管者要必备的。是的。而且这个角色有位移，有多刀，还真的很不错。主要他难点就在于前期怎么样去，首先是开2击，其次是拿到第1个击倒。对，前期的快速击倒是比较考验他的一个熟练度的。对，感觉整体来讲，这个角色看上来就是一个雕刻家的 Pro Max 版。是。那你要说人家都是雕刻家的 Pro Max 版了，那估计得是守夜人的下一代了吧？守夜人就更新一代，远着呢，远着呢。OK， 就别蹭了，最好别蹭了，是吧？OK， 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确实是我们也是见识到了这个角色在我们新赛季的一个强度啊。而且也看得出，其实很多的求生者在应对的时候还是会有些小纰漏，不太会去躲这边的一个开门。
对，其实还是那句话，你这个监管者他既然到了2阶段的时候会非常的难以阻挡，还是想办法在前期给他溜穿。对吧？前期给他开2阶段，或者说你的 OB 位要作为，对吧？其实我们表面上看他的防 OB 能力有这个地下吸一下这个重金之托这个刀气，包括像唐万，是吧？但其实的话，我们都知道你近身博弈的手段还是有限。对，这个角色还是极其怕 OB 位，尤其是极其怕击球手那种无限打断的角色。对，你说前锋的话，我还可以前面放一个夹子，是吧？然后等你过来，但是你像那种远程不贴身的 OB 位，他真的是。办法不多，是的。然后这个时候又要提到我们之前上的一个弓箭手也是很克杂活伤的一个角色。对。然后到现在也是没有看到说有队伍去经常靠弓箭手去压你这一手杂活伤。这边一个碎石直接带走了病患，两个人都没有自愈了。那这局也是顺利拿下4抓。4抓。对的，一个7比2，一个8比1。那么让我们恭喜 ACT 顺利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是的，拿到赛季的这个开门红。硬的啊，每个人的话基本上都是能有一个站点能力。对，很肉。你要看一下他们会不会说，再让园丁或者木偶师这边多带一个化险为夷。这化险为夷应该会放给园丁吧，或者是小说家。然后谁拿那个搏命？哎，不对哦，这把木偶师要放哪儿了？我觉得是谁放在起点或者是鬼屋的位置，多带一个化险为夷。这个的话，选在3站其实还是会去守着一下木偶师。没错。这个位置大副相对讲安全一点，因为监管者也不太可能过去骗他怀表。如果骗他怀表，那其他人3个就能控。此现在要面对跛脚羊，直接往终点。他觉得木偶师没搏命，对他觉得他就是牵制天赋，而且他带的是兴奋，他觉得鬼屋的小玩家会有搏命，我带个兴奋去小玩家正好吗？感觉这中间的博弈还是有很多层的。这千层博弈啊！那这样子对于花旗来说太愉悦了。哎呦，但这边的话是一个笼子罩住你跳下来。他慢翻虽然不爆点，但是会有声音。监管者是意识到了，对，在平地给一刀好快啊，存在感很多。而且后面兴奋好了，你这个换位是没用的。对，等于目前来讲白板是你小家了。对的，别人也没好，主要是哎呦，甚至说省了没逼技能。对，那这样的话，求生还得防很多东西。哇，那这太可怕了！开局50秒，挂上乙了。而且笼子的话，其实也就教了1、2个。虽然说 MRC 很擅长这种劣势局的运营，但是这也太劣了吧！我看大副怎么就一定要救到他26不了也得逼出他的兴奋。对，这里的话已经是来打到了，完了救不了，双倒了。围龙过去套住，有一刀能打到吗？打椅子了，防一下，陷了一下，还好。可以，星河这不很聪明啊？对，不然的话双倒了，最起码。那现在没有愿力走平地，因为实在是倒的比较快啊，愿力没有多少。那就看一下奈奈这波能不能先把技能给逼一下了。是的，准备了看宠爱这波围龙。拿个存在感也行，开了2阶。目前还是优势的嘛，对，求稳就行了。太少了，没错，还不换，那知道是兴奋了。假装换，你看很聪明，知道你是兴奋，所以我不交道具。换了，你兴奋亮吗？不想亮，我把围龙都交了，我怎么可能想亮就兴奋呢？而且你跟我是个平地换位啊。但万一他牵制了多交个围龙，就得不偿失了，哎。哦呦，还真牵制起来了，还真给他牵制起来了。那这波兴奋不交好亏啊！后车有一刀吗？换位，还有一个换位，但是换慢了，人已经钻过去，笼子又消失了。这一波给他来了一波大26，对，消耗了你很多的愿力，而且最后还是把技能给你逼出来了。没错，所以前面那个兴奋不交有点得不偿失。他可能想的就是我这波不交，下波你再救私宝，我能用兴奋。我直接针对你，让你没有办法去活到开门战。没错。那现在大副再过来，准备再救一次。但是密码机差的还是很多，虽然26了很久，但16的问题还是补不回来哈。对，这边的话第2段没有摇到。没错，但还有第3段，能搏吗？不给摇到，也行吧。那现在的话不要被打针，直接 A 也行。看一下怎么26了，怎么36了，有点难吧？这本现在书还没有太吸出来，隐喻才1半多一些，所以大副也不保他了。密码机差一台整，主要是大副救2波的话，也是把道具都给用光了。没错，那大副接下来得要去车站等着了，因为监管者过去他也只能依靠一下车了，看监管者管不管他。
这边这半场也没有密码机，不管他算了，他摸箱子干嘛都可以，对去找别人去。按下远程有一台新起的，然后大副是摸了个针。哎，这太好了吧，摸了根针。对对对，现在还是比较需要状态的。是的，那现在花瓷在给耳鸣压力，花瓷的化险为夷还没交，所以这波最好是让小迪去牵制，毕竟园丁还有一个小盾嘛。这波维龙有点小失误，没关系，钻出来就可以了。没刀，得要下一波维龙，愿力还行吧，有一刀了。那这边也翻过来了，提前翻了，小迪是预判这一波，是的，有刀。那下波维龙能秒掉吗？外面起一台新的密码机啊，大副是故意压了一根针，是让你以为我状态一直是不好的。对，不过这样会多了一个恐慌跟恶化的 debuff。好，这边先把盾给续出来。这不是后撤加普通攻击。看一下的话，花刺已经是贴过来了，然后星河那边密码机也是在起的过程中。是的，大副是有迷惑性的，他这一波虽然多了 debuff，但对监管来说很想去追他呀。很有可能说我这边要直接管一下你，对。他挂了这个区域，一是远离遗产，二是他可以打这个破译新密码机的大副。这边应该也有意识到啊，对，准备把针扎满，这波压了根针，监管者很难受。本来想的是过来我能把你秒在这儿的。是的，没错，这个位置也能秒，但是费了点时间，另外一边救下来能贴到密码机。因为终点站那边进度其实也蛮多的。对。有点急了，这波监管者，不过还是吗？这个龙已经消掉了，对。不一样了。那现在的话，不仅我是能贴过来，那台密码机还能修到60，最起码，因为下一波维龙还得要走一下才能击倒嘛。说这边倒，但是密码机等你挂上以后啊，应该也是不敢修了，怕传送。对。这一波末世得贴近一点点啊。得贴过来，贴越近越好。那边直接破译不管，给他这种手语上的压力。是的，是的，是的，让他不敢传，你传我就秒救。那监管者可能也意识到你这波不划算了，再去换园丁的话，也怕密码机压好，所以打手蚁了。这样的话，密码机是可以压好，而且小蝶那边离终点站是很近的。没错，点门会很快。哎呦，这个模型卡住了，完了，被拆掉了。哎呀，这下赔太多了，赔了40点愿力啊！开门叫他0愿力。对，而且还让另外一个人更舒服的两边都能贴到门。没错，两边都能点门。那现在对监管是最好的结局就是一个3抓，但是也不一定哈，因为你没有愿力，这波维龙也不一定稳杀，看能不能击倒了。哎，你还要挂人，太难了。好，他也不是个挂飞，而且只是个半挂，应该是有点拦不太住啊。传送平局了。园丁能续盾吗？续盾，然后再补个维龙，他6秒的维龙啊！这6秒盾啊！还有维龙吗？没办法了，回不去。他现在赶紧回去捡大副，还有这个大副，但是已经起了一半了。没错，他维龙太少了，他多一套维龙可能就盾续不上了。对，因为本身园丁他门点的会比较极限嘛。没错。那这边的话，反正大副是能起了距离不太够啊，监管者15米维龙套过去，还有一个小维龙呢，能围住。末世要不过来帮呢？对对对，他是可以扛挽留刀加上帮拆过去，但是末世不敢走太远。这波如果能顶掉，是有机会让末世过来扛刀的。对，难道说 MRC 这边看看宠爱给不给机会了？走平地啊，比较难。对，哎，不过平局很可以了，偷笑了。这个开局，我的天哪！感觉星河这一把后面的从那根针把自己偷偷扎好之后啊，真的是牵制了很长时间。局势不一样了。重点是奈奈虽然前面会有一些失误的概率，但是打歌剧你真的是没法处理它。没错，但歌剧面对这个阵容不好打吧？对面其实我只要能防得了跛脚羊，其实歌剧也会防得到。总不可能守墓人双台飞轮吧？这有点太难了。对。那如果你守墓人是双台飞轮认了，那只能说你牛。你预判来了，跟小明 solo。小明的话还是优先转到了比较近的一个双板区，板子是能摸上的。铲子得慢点，好，可以下了，贴过来再下，不着急。而监管者破坏域，它踢板的速度非常快，所以守墓人的第一刀也很快。而且这边确实地形上来讲资源比较少啊。没错，这边其实也是一个比较劣质的板区的，很短，直接踢了。
跑。那现在有第二刀了，哎呦，这真牵制不起来啊！对，很难续出来你的铲子 CD 啊。没错，队友能帮忙盖板吗？目前还是会比较难，因为地图也比较大。如果队友不帮忙盖板，那这波就要倒了。太大了，主要是转不到队友那边去，但也怕干扰队友破译。不好在这边长板区稍微多一点啊。啊，这里开局50秒拿了3刀，这就割据追击能力了。追刀能力太强了，对，啊，手里的技能也好了，能吃闪都不错了。小明，闪现可以吃出来了，两台多一些。那下步谁救呢？气象是没有搏命的。对，有花小云的人太远了，正在往这边赶啊，但还是会比较远。那莫尔是要从对面跑过来，他只能提前过来，所以密码就少一些。对，然后这边的板子都清掉了，后面也没有任何的限制空间，甚至救人的人还要去防一下监管多打你的一个状态。没错，现在487要赶紧修活木马的，毕竟这一把是有3连密码机的，终点站是要破的，不破玩不了后面。对，骗，哦，没变的话，这波状态掉的还是有点多。他觉得监管者会骗他，所以他直接不摇了，没想到监管者真的打他。那这样的话，小明先赶紧带走这边的一个机子啊，让他们先把连击给破开。后面一波就会比较难受了。后面一波没有搏命，你对救也不是，不救也不是。哇卖了的话虽然能保状态，但割据的速度太快了。看一下脸上是小天的卡着吧魔术，对，先卡一下。卡着吧，不着急。因为监管者第一时间知道你的方向，不代表知道你的位置。好像真的知道哦。知道你的方向等于知道你的位置。行，白鹿有点要被逼救了啊！这边是，哎呦，他是不能交互啊！对，判监管者出刀，那现在就是能救啊，但救的会有点快一点点，且自己状态不好。哦，魔术棒放的非常及时，吃到了一个加速。那现在小明得拖一点点时间，不然魔术拉不开。哎呦，完了，魔术师拉不开，他补不了状态，下一波是有突破口的。白鹿的话，其实也视角一直有盯着小天的一个方向啊。没错。那监管者现在应该会直接冲魔术了。另外一边虽然说知道他气象补魔术状态，但是主要是魔术走不远，他能找到。而且另外一边刚补状态的话，修密瓦机也会慢一点啊。对的。加上小天在救援上已经是在你脸上用了2个魔术棒，现在道具也不多了。这个位置。把板一踩就会比较难受了。那你原地蹲，没办法了，他不蹲也没办法。现在还有最后一个魔术棒，这个魔术棒能不能拖点时间啊？要不往角落走算了。监管者不知道他去哪儿了，确实迷惑到了。还有翻窗的机会，这波格双刀能打到吗？监管者不打，跟他搏。好，这没办法了，实在没办法。没办法了。对，我觉得尽力了。已经是在很劣势的情况下做出了最优解了。主要是他位置被判断出来了，不然监管者最起码找他需要时间吧。然后后面这个救援的话，他们一定会压到最死啊。没错，密码机理论上是不够的，监管者传送是可以打拉扯的，且我知道气象的位置，对，这直接就逼波要消出来了。耗道具。那看487得抗压。成员得交了吧？因为太远吃一刀传回去，这个人你是救不了的。交现在交了可以交了，很稳啊！他的时间是压了最死的，他没波交。对，但主要这边的话，刚刚板区被消耗掉了，所以这个人的话，其实你有点传送能传回去，直接跟了，跟过去好像也够啊，不对用传了都能救吗？蓄力刀骗，骗到了487往后退了步，骗到打乙了。对，那现在密码机差60，监管者换挂吗？还是说传送打呢？选择继续深追，他觉得密码机不够，确实也不够。对，而且魔术师刚才是过半了的。没错。那现在密码机还25，留给监管的时间不多了。啊，飞轮好不了，而且这边确实也没板了，没板没窗。对，这小窗太短了，那把人挂上还能牵起487啊？牵不起来，但是在脸上能牵起来吗？99、90。这边球声也不好开啊，是堵了一波，但是对，他不开也不行，对，不开牵起来也一样。至少有一个加速，看一下能不能多拖一会儿。走地窖吧，我觉得。对，因为本身他自己的技能还是能吃挽流刀的。哎，不过月亮河公园也太空旷了。哎，我看到人影了，已经。对，而且位置是可以看着的。根本不在起点半场啊。没错。他只是有一个原地牵制能力，但他没有位移能力。没错。太远了，车在哪儿？车的位置还在起点站。起点站。但是点站台了吗？哦，有点骗到他说去门那边踢了一下，所以现在身位有点亏啊。没错，这个车不太好上，不好上。他摇路易我不出刀就行了，他上我跟得上。
好站台压迫他上留了影子。哎呦，很死啊！果冻这波捏的，那这样回速来得及砍吗？好像来得及。哎呦，哦，没办法，白鹿是算好的。是的，我知道我这个点，我回速是来得及把你击倒的，所以我就出去了，很聪明啊，4抓了，哇！这样第一波的话 ，MRC 是拿下了一个7比2的一个大比分，没错还是在狼。是看一下他们这边怎么样去扛一下这个压力啊，尤其是像病患这边是可能有点被针对到的。右下，想一口气赶2个人，对，然后往幸运儿以及病患的方向去压。幸运儿前期的话还是会比较薄弱的一个点啊，因为他不太确定你的一个许愿成功率，加上你道具就算出来了也只有1个。来了，那先往幸运儿方向去压，同时伊斯人去尽可能干扰中场破译。幸运儿的话是许愿了一个后腕，哇，直接落呀！那伊斯人能不能再附身精神寄宿一下佣兵呢？可以，那很爽了。对，贴脸贴得快，我还能再精神寄宿其中1个。对，干扰的比较多。哎，他想蹭一下那个，但是没有贴到模型，所以说后腕没弹出来。他应该想弹，就贴膜弹走，但是他没有蹭上。对的，这边还精神寄宿一下气象学家，那密码机一口气干扰3个人。啊，这边甚至连病患也干扰，对，都要去干扰一下。哇，这个开局好爽啊，太爽了！哇，到速度很快啊。那这地图密码机比较近的原因呢？这个地图太近了，密码机。你怎么牵制我都能顺手去干扰。那下波拉精神位之后，准备等一个侵蚀，准备等一个精神寄宿，马上就好了，2秒钟可以了。这边后腕也没有交出来，他其实他只能飞轮去顶这个异族本相，很难。那这样的话还是回到了刚刚那个点，就是甲门跟中场中间这2台密码机都修不太舒服。对，你跟密码机现在才1台半，1台半密码机。闪现没吃，且这把是个控场型监管者，这把监管的优势很大，但没关系啊，上一把那种局势也能扳回来，还是得看一下后期的运营。对，没错，看他们后期怎么运营啊，毕竟 MRC 可还是那句话，太擅长了，打得多嘛。那看看怎么说。这波是选择让气象去救啊，那是没有这个化险为夷的。没错。那得首先带走这一面的一个密码机，不然队友实在是修不了。这个位置能溜吗？不太可能啊，他的护轴不能省。对，要不要有闪现身位就先弹出去？追猎出来了，这一边还不交，想飞轮躲了。监管者就看到飞轮交闪现，是不是有点草率了？他忘记有膝下反射，应该是。而且刚刚的护腕弹得也很丝滑，是躲掉了一个逃片范围。没错，那现在幸运儿身上虽然刚想说，虽然侵蚀度没有到100，但是异族本相有可能中，结果空了。等下一波吧。26又是奈奈，又是26，上来也是先倒了，然后26。这个选手什么情况？最新的一个牵制风格。最近牵制上来先倒了，然后再溜起来吗？因为确实倒得快的话，你会省很多的道具跟天赋嘛。对，没错。那现在哇，这个牵制太久了。已经100秒了，这一波精神寄宿没了吧？这一波还能有吗？可以精神寄宿他，对，控住。那这个密码机的话，我们看量已经是差不多说前期我一个3台击倒，然后后面的话第4台、第5台已经有在起的一个进度了。对，就将功赎过嘛。是的，相对来说能把队友的密码机拉够，这把最起码能亮完。对的，而且其他的状态跟道具也比较好。哇，真的 MRC 比赛真的起起落落，很刺激啊！前面先给你个大的，然后有可能落一下给你。对。但是呢，又可以起，天哪！那现在监管者先去控一下密码机，然后等到他过来的时候再回来。异族本相不救了，等一下先一倒，先卡血线。反正这个人我一定能救下来。那我打针对你怎么办呢？异族本相有化险为夷在，我们实在不行就拖一下时间。拖时间吧。对，星河还是会被打一刀哈。没有选择去打，那可以强摸他的。那或者说你给我卡一个交互点，然后没有回光返照，摸的必要没有吧？除非监管者一直不管，让他摸半天。是。不对。卡下去了这个逃片，不过好在他还是起不来。那我觉得还是得亮啊，他没有返照啊。对，没办法了。对，我觉得这可以了。奈奈虽然前面差了一些，是不是4人开门战嘛，对吧？要自己没有回光返照而已。就
确实失误了，但是4没4人开门战，对，你就说牵制时间，我们一会儿看一下。够没够？对够了对，我觉得然后这是肯定够边的话，1-4人有点追不上啊，那个门应该是进城就前面的，来极限997、989开了，差一点。哦，风推开，没办法，他轻举传送差一点，对，差1秒钟。 3跑，哇，3跑了，天哪！这个开局，对吧？这个开局3跑了。对啊，我们当时闪现也没。挽牛张狂加移形。如果他要争分的话，可以带时长，但是这把他只需要保平就行了，所以我觉得应该还是移形啊。他不用那么激进，毕竟这张图的话会有电车嘛，在了墓地里，外面是火灾跟杂建园。没错，那这个位置是典型的把人赶出去，没有人能转进墓地。选的追谁呢？想找火灾吗87的火灾，那幸运儿可以绕回墓地去摸玩偶啊。哦，我觉得他可能是考虑到对幸运儿的位置比较远，然后这边道具是可以逼完的。是的。第一波双惊喜打到了一个，然后气囊也处理掉了一个。打到了一个粘土的惊吓标记。幸儿那边是觉得可能比较安全了，所以直接摸了一个玩偶开始对去破译了。都起追了嘛？对那现在密码就快一些，毕竟幸运儿有玩偶。那第一波只上了一个球，不是特别划算。看第二波了，第二波不能空了，这边还是有一些博弈的空间可啊。以只差一个干冰舞这台个。球是堵住了，你还是要处理。没错。那现在就看下一波了，因为现在等于是白板移形，过来想快速拿你一刀开飞轮接，姜或者很稳，不着急出刀，怕被顶，还行吧。下波双惊喜有刀了，而且他白板很有可能下波双惊喜就击倒了。好，一下双色能叠到吗？叠双色不敢，金板，哎呦，还是差个焰火舞台啊！他这边也被架在这儿了，没什么办法。对架这他也玩不了了，姜或者也不过板，你也砸不着。对。啊，这里挂上的话，密码机是2台多一些。不够啊，这把密码其实不够，不足以支持他们4人开门战的，除非姜或者后面被断节奏了，但这把没有断节奏的角色，顶多幸而有把信号枪没了，而且他也没有摸信号枪，他摸的是一个橄榄球以及玩偶。他在往这边去调动啊自己的一个道具，但这样修的也会稍微慢一点点。对的，主要是运道具过来，火灾他也没办法，他应该是破译密码机，火灾换不了道具嘛，有一刀的机会。能打到双吗？加个干冰舞台，打到了，因为双了下来的话，佣兵在焰火舞台里也没有办法交任何道具。对，刚刚是一个我的分身打到了火灾，我的本体打到了佣兵，所以一口气上了2个双色，上了2个双色。那这样的话，感觉其实还是需要求生过来保一下的，不然这个节奏会很难拉回来。幸而只能摸一把信号枪了，他对能作为队伍里面的唯一一个控制位了，只能这样说了。对，至少先把佣兵那边的状态给拖起来没。错，但是幸运儿的位置好像没有打算动身，他们是想让信号枪来了，杂技也一起过来，都得过来吧？这不来不行啊，不来的话结束了这把。而且一个人往这儿贴确实会有压力，因为你要花时间去摸道具啊，怀表，这是包裹的怀表，能救吗？有点在远处被拦哎呦，到被了拦。到了，这可不是大风得开失乐园，枪了得开枪了。对对先开枪，那后面就没有前置空间。等一下，哎，出来了，那就不一样了。 2把枪。 2点半，对，就是我开枪，反正我救完人，我还是开了一把。没错，而且等于是什么？而且这把枪还是空军的枪哦，对那，训练的时间很久的。哇，这个 combo 很少见啊。但问题来了，一台整的密码机，你枪先开了，你现在没有枪，对，就能溜吗？只能说尽量的自己至少也不会双倒嘛，拉开这个身体对的。那就看接下来3人有没有3跑面了。但问题来了，密码机差一台整将，我得移行过去，密码机是点不了的，在脸上有等而且是限制吗？半状态就一个护腕了。空中飞人，空中飞人上回惊喜现在也没什么办法，插干手里已经冰舞台空了。到了，对没有治愈，而且他，哇，但他可以就挂起来，因为这把只要保平就获胜了。拿刀效率太高了，这把剑王者上去双惊喜一刀，本体也能 A 一刀，一口气打2刀伤害。
甚至感觉你受击加速还没跑起来呢，这对个人又倒了。没错没错。那下一步杂技得过来救，但密码机外面压是能压，监问是有挽留的，他们这把得要3跑，幸运儿没道具，佣兵也没道具，而且佣兵不是满状态的话，挽留就倒地了。没错。这佣兵顺手还捡了一个玩偶的残余电的一个遥控器。哦，卡班救下来了。要不然接下来要追佣兵吗？不追佣兵，选择追杂技。小那这天个密码机进度蛮危险的，如果刚倒是压不好的，能没办法签。他飞轮对摁不出来，是因为那个焰火舞台沉没了。那下步佣兵过来，那佣兵也得倒啊。对，不过双惊喜没好，能强救。哎，他不能强救。好，那这那个得亮了。时候他要不去捡一下，也捡不到，哎，没办法，没办法。没办法，太流畅了。白鹿这个选项，我感觉他的双惊喜就没空过，疯狂上双球，太强了。用了技能就是命中的。没错，这样佣兵2挂脸上，小天还在，直接一个空中飞人赶上了，看到脚印。是的，监管者这边双重惊喜定一下位置，看看有没有过来卡着，想救佣兵。但他稳稳守住也可以。没错，因为他任务就保平嘛，所以他也不出去，有移形他也不交了。我就保证这个人淘汰。对，旁边那个耳鸣是玩偶的耳鸣，他知道的，他看到了。那监管者无所谓了，毕竟任务就保平嘛。是的。哇，没办法了，这积分劣势。然后前面我觉得 MRC 整体的状态真的挺好的。对，那这样的话也是让我们恭喜 MRC 拿下了本场比赛的胜利，一个干净利落的一个2比0。2比0，没错。可能今天真的是求生首先上。